这就是苏联宇航员的硬核操作。关键这还是真实事件。就在刚刚，空间站内已经火海一片。基米尔为了营救同事，他不顾自身安危，拼命往回赶，结果因火势太大，舱门直接爆开。维克托虽然保住一命，但脸部被大火严重烧伤。可更严重的情况是，供氧系统被大火几乎全部烧光，飞船的控制台已经无法使用，现在已经与地面失联8个小时。此时，美国挑战者号已经发射升空。苏联高层得知这个消息后，再次决定炸毁空间站，即便是搭上2名宇航员，苏联也不得不这么做。其目的就是防止美国捕获礼炮7号，盗取空间站的核心技术。而空间站这边，基米尔终于修好了通讯设备，他将空间站的情况汇报给地面指挥部，指挥官赶紧找到军方高层，希望能再给他3个小时。